坐立。哎，看看巨石成没成功啊？看看我们巨石成功了吗？不让吃啊，咱不吃先啊，先不吃，不吃哈，真乖，不吃，不吃，好吃，谢谢。我是兔子了。你问我为什么没对象？有才华的长得丑，长得帅的挣钱少，挣钱多的不顾家，太顾家的没出息，有出息的不浪漫，会浪漫的靠不住，实在是。